来了，姐妹们，今天换个口味啊，捞汁小海鲜。哇，好咸！啊，没泡透。可以看相关公路。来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吃麻辣羊棒骨。先喝上一口黄芪党参豆浆。咱家好多姐妹都私信问我说还有没有这个豆浆，姐妹们啊，再给你们带一波啊！每天早上空腹来一杯黄芪党参豆浆，既营养又能补充蛋白质，而且黄芪、党参还有黄豆对咱们女性的身体是非常友好的啊。每天早餐来一杯，下午茶来一杯。这个豆浆啊，它的配料表是特别干净的啊，没有任何的添加，里边只有黄豆、山药、红枣、枸杞子、桂圆、党参、黄芪、阿胶啊，没有任何添加，姐妹们看到没有啊？喜欢喝的你们去拍链接，我给你们挂下边了啊。然后呢，59.9块到手是6盒啊，这样的6盒，一盒里边是7条，姐妹们啊，7条，一条25克，再送你们一个豆浆摇摇杯啊，喝之前摇一摇啊。开始吃肉。
真香。哎呦，嘎嘎香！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啊。羊麻我就喜欢吃麻辣口的。哎吧，麻麻辣辣太过瘾了。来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吃红烧肉炖香麦筋。来个肉片，软软糯糯，太香了。哇！可以拉丝的香麦筋，姐妹们啊，这个香麦筋它是脱糖、低脂、低卡、高蛋白的，姐妹们啊，而且没有任何的嘌呤杂质，姐妹们可以放心的吃啊！而且吃法多多，烧烤、火锅、油炸、凉拌、炒菜，想怎么吃就怎么吃啊！一袋是250克半斤，姐妹们啊，泡发率特别的高。我这下拍了3袋，全吃完了。你们有喜欢吃的链接，我给你们挂下边了啊。比肉都香啊，姐妹们，嘎嘎好吃啊，看见没？特别 Q 弹，丝滑有嚼劲，有韧性，姐妹们啊。而且还吸满了汤汁儿。
哇！家里边孩子有喜欢吃辣片的姐妹们啊，你们别给他买，我跟你说，拿这个做啊，放点孜然辣椒面，搁油一泼，一拌，嘎嘎好吃，真的。涮火锅也倍儿好吃。来，拿块肉。这小肉炖的软软糯糯的，太糯了，香。拿个纯肥的。来了，姐妹们，上头神器牛骨髓，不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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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有股刺儿。哇，像不像真的，姐妹们？哎呦我，妈呀，好烫！这里边流着汤，出来吧你！哎呦我，太香了！来吧！哎呦我，骨髓这玩意儿越热乎越好吃啊！哎呦我！
啊，巨香。哇！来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吃巴沙鱼翅，也叫鱼肥油啊。一口爆汁儿。我这空气炸锅炸的啊，这个红烧也好吃，姐妹们。嘎嘎香。巨香。哇，上手，这个大。